我是空姐爱气头。今天呢，邀请到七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就是最近母亲节快要到了，所以我就有准备一样礼物要送给我妈。然后呢，今天就带大家来一起开箱。哦，是什么东西呢？是这个。哦，电南宫的哦。是什么物件呢？这个是传景生医最近出的，它可以拿来按摩哦。我们就快点来开箱吧。我帮你拆。OK。好可爱哦。它这个里面除了有使用说明，还有这个教你怎么操作，还有这个可爱的袋子哎，够滋吧？哦，水。哦，它的机器是长这样，超喜气的。那你帮我先把它打开来看看。哦，是这样子哦。所以它是一个贴片，这样，它还做的像护身符啦，做的像护身符一样，好可爱哦。那你有没有哪里想按摩的？我这边好痛。他说这个是低周波治疗器，人类的肌肉运动先由大脑产生讯息，经由神经传递到肌肉点上，肌肉便产生一对应的收缩按摩运动，而这样的讯息就是所谓的生物电流。这个要像这样扣上去，它来开启。它这边会有建议的模式。然后说，如果是低头族，还有这个穴道，它都会跟你说缓，那就选这个舒缓酸痛。我选这个 P2，这个是 P2。使用之前要先擦一下。那来试看看咯，紧张吗？紧张哦。这个不可以乱丢，这个等一下要贴回去的。好，我要按哦。哎，怎么样？真的有电流，那你觉得是弱弱的吗？蛮强。哦，30分钟哎，这么久。建议平日睡前可搭配泡汤，血液循环不良。它这边都有介绍一些穴位，是哦，那我也想要试看看。来试 P2，哦，是好像电流的东西哦。对呀，就哒哒哒呀。哦，好像比想象中强一点呢。这边它有10种不同的方式。他说同一部位使用，请勿超过30分钟。初次使用者，请先从10分钟开始循序渐进使用。同部位每天使用以3次为限，然后每次使用请间隔4小时以上。那错了。对啊，错了。你呢？你 OK 吗？没有啊，还 OK 啊，他就一直抖抖。要抖动一下，抖动。快速捶打了，现在好像有人在帮我打按摩一样。好特别哦，它这个小小的一台机器，这做完30分钟以后，应该真的可以放松吧？对于我们这些低头族来说，真的是很需要。又不会太强，可是又很舒服。嗯，明白哈。而且有正南宫嘎七耶。妈祖，最好笑的是这边写妈祖，妈祖嘎七。大家如果有问题啊，还是想购买的话，可以看我下面会提供连结。然后呢，如果你使用了之后，你也来跟我分享你使用的心得。好啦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！我要来享受它一下了，拜拜。